下一则故事要回到民国87年，当年发生了一起震惊社会的灭门血案，让好好的家成了鬼影幢幢的凶宅。而当年住在新北市林口山区的一对林姓夫妻，被发现双双沉尸在了自家的屋里头，而且分别身中50-60刀。如果不是天大的仇恨，怎么可能下手会如此的凶狠？怪的是，歹徒闯进行凶之前，还会先脱鞋子打赤脚，而死者家中养的狗当时也没有叫，因此想当然，这一定是熟人所为。最后警方找到了答案，原来下手狂砍这对夫妻109刀的不是别人，正是他们19岁的独子林清月。来看这起大逆不道的残忍弑亲案。红色建筑物矗立在新北市林口的山腰上，送报声一如往常来到这。奇怪，侧门怎么好像有男子倒卧血泊中？这天正是民国87年10月11号。上报大人讲遐来，甲抬柜啊有开过门，啊叫我甲我讲啊，我讲哪有可能，甲介过看，看到底我赶紧到这讲，拍下电话派出所。检警立刻赶到现场，恐怖凶杀划破村里该有的宁静。身上的伤有50到60的伤痕，是哪一个？2个都有。那1楼下是比较有严重的那个打斗痕迹，那血迹1楼也比较多。研判的作案大概有几个人？1个人以上。沉尸屋内的是一对夫妻，先生林英树，太太曾玉甘，两人平日交友单纯，没有成家。是谁想置他们于死地？遗留了一些血脚印看起来不太像是一伙人。再者的话，也就是什么样的一个歹徒有没有？今天进入到屋子里面去的时候，必须要赤着脚，这样子进去。第一时间，警方直觉是强盗杀人案，但上了2楼，却越看越奇怪。有一个凶嫌呢，进到了林清月的卧室里面，习惯居住在那个房间里面那个人一样，在里面的话就是拿了一些被单啊，擦拭他的血迹，还有就是拿走了一大套的一些衣物但是其他的部分都没有翻动过。父母惨死，儿子林清月的房间却疑点重重。更离奇的是，发生那么大的事，家人都赶回来了，唯独他却失踪。更不寻常的是，家里养的狗在歹徒进门时为何没背呢？所有基证似乎都指向死者的独子林清月。等到林清月隔天跟着朋友们回到了这个家里面去之后，警方把他们带到那个附近的一个学校礼堂里面做侦讯。5个凶嫌里面的手指跟脚趾上面都有像那种有淤黑的那种，像有血渍有没有卡在里面？有人的裤子就没换，那没换的时候就在这上面踩到了一些这种血溅的这样的一个痕迹。因为这个样子的话，有人在让警方就因此循线而破案。怎么也想不到，凶手竟是死者夫妻的宝贝儿子，叫家属情何以堪？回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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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首任双亲被带回命案现场模拟，林清月人都还没有走进家门，一旁亲友已经忍不住冲向前。袂使有你听遐摆摆行转来，对无？哪有可能再转来？目屎咪要叫滴出去啊！无嘛要叫你赔来。希望他赶快受到法律的制裁。19岁的林清月脸上没有一丝愧疚，甚至大喇喇告诉警方，他原本打算用酒精膏点燃瓦斯桶，焚尸灭迹。酒精膏看起来已经挥发完了。我们在里面总会发现几个瓦斯桶，2个，1、2楼各1个。林银树57刀，曾玉甘52刀。杀的对象本来是爸爸，他没想到妈妈也醒过来了。这些人呢，就一不做二不休，所以你妈妈也追杀。拿菜刀狂砍109刀，面对熟睡中的亲生父母，他怎能下得了手？疯狂式的，他这来以玄学的角度来谈的话，他是有这种内功剑的那种杀气一直跟着他，他变成整个人就是完全已经不像是他的儿子了。去现场看的话，这个林家下面的小路下来，然后也像一把镰刀，那这个也形成镰刀煞。真是风水影响人性吗？狂杀爸爸妈妈，你会觉得真的不可思议。
在不可思议的时候，你就想要去找出一个解释。那当然，一定也有包括超乎科学以外的解释。但事出必有因，有提到爸爸对他很严厉，曾经打他，就在同学朋友面前呢，让他感觉没有面子，他里边会产生很多怀恨，一次就解决掉所有的问题。对林清月来说，所谓的解决问题，就是除掉父母，然后再诈领保险金。充满怨恨，并且联合外人共同杀害自己的亲生父母，所以检察官求处死刑。落网后，林清月还不认为自己有错。你照过了没有？那你有良心啊！还炸了！抢媒体有没有人性啊？成了最讽刺的话。一审林清月被依杀害、直系血亲判处死刑，但他不服上诉。二审判决依旧，他还能微笑出庭。你做这事被罚是应该的，那有什么感觉？我会后悔，我会想。当然会了。你现在会不会后悔？你说的。法官认为他毫无悔意，三审死刑定验。而其他同伙呢，则被认定没有实际杀人，以共同窃盗罪判1年到8年不等有期徒刑。知道到现在一定很后悔啊！可是我现在已经知道我知道错在哪里。直到行刑前，林清月才有懊悔。民国91年5月6号晚间9点45分，枪决伏法。他自己表示就是说啊，因为杀父母的话是小时候学坏的，他健身器官的话，最主要就是把这器官给这些需要的人但事情似乎没因为林清月23岁画下人生句点而结束。据传当年事情的凶宅，住在里头的人夜夜毛骨悚然。住很多工人呢，很多男生住30几个住那边，住的不是很平安啊，就全部就搬走了。他们说不平静，晚上可能很吵吧，可能有人走动吧，还是什么的那些吧。睡梦中被杀死，完全你不知道的时候，你是在毫无预期的时候，你是被杀死的，那个魂魄一直弥留，在那个状态。传闻林家凶宅从此没人居住，直到民国102年年初才又租了出去，当成办公室。租的时候有事先告知他们就说那个家是怎么样啊，他们有请法师来超度啊，所以好像是没什么了。凶宅再度增添人气，让回声说不攻自破，但在红砖瓦背后，在缅怀主人逝去，指责孩子弑亲罪孽的同时，我们再听一听林清月生前对大众讲的最后一句话：跟小孩子之间相处之道很难学，很重要。凶案背后或许积怨非一时一刻，但确定的是，家庭教育必须正视。接下来这一则故事同样是杀害至亲，但是动手原因竟然是为了小三。2006年，张鹤龄准备和他的妻子离婚，原因是因为他有了情妇，而为了讨好这名情妇，张鹤龄从顶楼垂降到了14楼的家里，残忍杀害了他的妻女3人，甚至整个过程都用电话跟情妇实况转播，事后还打开瓦斯，再把门窗给上锁，营造成一个密室轻生现场。直到案发后1年半，有一位新上任的检察官发现他的卷宗里总有一股香气，他发现这个味道就来自于这份尘封已久的3死命案。重启调查之后，才挖掘出这起恐怖的密室杀人案。邻居闻到瓦斯味，请警卫上去看，后来进去在主卧室发现了女主人一氧化氮量中毒了。时间回到民国95年4月11号，暗夜浓浓瓦斯味惊醒大楼住户。赶到现场的警消已来不及阻止这场上演中的悲剧。管区的和葬仪社上去拉封锁线，结果才在小孩子房里面上下铺各发现了一个女孩子。妈妈蔡廷佑跟2名分别才12岁及9岁的女儿都没了生命迹象。由于现场窗户是用毛巾塞住，第一时间警消怀疑这是一起母亲带着女儿寻短的案件，但动机呢？是在日记上面，她有一天就突然提到说，她已经快要无法忍受爸妈的事情，不满丈夫外遇，然后夫妻感情失和。在所有人都以为这只是一起单纯的寻短案时，蔡廷佑的母亲透露，总在睡梦中一再感应到已故的爱女向她抱屈。
拢请来甲伊妈妈讲啊，算伊冤枉死的啊，毋是自杀的啊，啊拢讲伊有张鹤龄甲伊害死的啊。张鹤龄就是他外遇的先生，他并没有承认亲手杀了老婆孩子。但奇怪的是，验尸报告出炉，死者的血液中怎么会含有乙醚成分？因为乙醚它是一种等于说就是要让人家昏迷的一种药剂嘛，所以这种东西出现是非常的奇怪。尽管可疑，却苦无证据，案子也被搁着。直到1年多以后，原承办检察官调职，接手了这位林鸿松检察官回忆，他在上班的第一天，冥冥中似乎被死者牵引着要办这起命案。我一个人在办公室里面整卷，那一股香味就让我一直觉得很特别，就是怎么会有一股香味这么香，然后让我去看到那个卷宗，不然的话，说真的，那个案子不知道要几个月以后我才会去看得到。香味是死者生前卖的精油味道，因为案发后鉴识人员制作卷宗时不小心把精油打翻，纸张才留有香味，意外也吸引检察官重启调查。再去看现场的时候，已经是隔了又1年多之后，可以感受到那个怨气是很重的。那个感觉就是好像夏天你站在冰箱前面，把冰箱打开，那种一股凉意吹来。我还有我的书记官，还有现场承办人，大家都起了鸡皮疙瘩。所以那个现场是非常的，那个气氛是非常的阴森的。更诡谲的，当检警离开现场后，竟然不约而同，身体都有异状。去现场看完之后，那个汐止分局那个侦查队长就拉肚子拉了3天，然后刑事局的那些承办人一下子肚子痛，一下子脚痛，就是有不同的一些症状，阶级越高的就是越严重。怎么会这样呢？往生者要告诉他我是他杀的，你们不能帮我草草结案。为了帮死者洗刷冤屈，蔡廷佑的父母亲也当起柯南，提供重要线索。那小孩子睡觉一定会踢被子，他说他的孙子棉被都盖得很整齐，显然是有人特意去掩饰的。他的妈妈说，他的女儿有跟他托梦，讲说他女儿是被闷死的，而且他说嘴角这边很痛。这让检警震惊了，因为解剖报告的确验出死者嘴角有被闷的痕迹，跟梦境吻合。在一连串调查下，终于有突破性发展，死者并非轻生，而是他杀。而且还是被自己曾经最亲密的枕边人所害。导火线竟然只是情妇的一句话：有种你就直接去把你老婆给杀掉啊！因为这句话刺激了张鹤龄。太太的保险的资料的受益人就是只有先生，而且在先生当时有欠卡债，所以种种迹象显示他的先生涉嫌的可能性是最大。为了情妇，为了保险金，张鹤龄化身死神，朝家里步步逼近。为了躲避那个电梯的监视器，自己从1楼这样的走楼梯走到了这个16楼顶楼，然后模仿起蜘蛛人攀岩走壁，从顶楼攀降到后阳台，那从后阳台进去犯案。令人发指的是，张鹤龄潜入妻子住处行凶，竟然还用手机将杀人全程都直播给情妇听，告诉淑女说我要进去杀我太太。他用掺有乙醚的毛巾捂住口鼻，在挣扎那反应的那个过程淑女说她在电话里面都曾经听见。但虎毒不食子呀，杀了太太后，张鹤龄为何还不放过2名亲生女儿呢？女儿惊醒了，就看见他爸爸在闷他的妈妈，所以他就一不做二不说，在闷其中一个女儿的时候，另外一个女儿又醒过来，又看到了，所以他就在电话里面说：“爸爸，对不起你。”所以那个外遇的对象在电话里面听到这个声音，应该就是他在闷他女儿的那个时候。狼心如铁，张鹤龄亲手将至亲抛向万劫不复的深渊后，竟然还故布疑阵。张鹤龄又在电话里面跟这个苏玉珍讲说：“放心，我要把它布置成那个好像他们自杀的样子。”所以他就去把瓦斯打开，把它找出来，家里很多的那个毛巾啊，去堵住那个门窗的这个缝隙。而这并非临时起意，张鹤龄办案用的乙醚是他跟情妇一起到屏东购买，还拿仓鼠做实验，研究能把人迷昏的剂量，甚至连邻居也曾目击他们的恶行恶状。也碰到张鹤龄跟苏玉珍，张鹤龄就要用开车去冲撞他们，实在太狼心狗肺。
邻居还流传发生灵异事件，像是破案前3天，没人住的凶宅，却有人订便当。送便当来啦，迄阵无想到是这间住户啦。后尾伊家己去啦，差不多20分落来啦，讲就无人进门啊，无人进。叫敲电话那个店员确认，是这个户内。接到一个女孩子要订披萨，说要给小朋友吃，然后披萨直接要送到那个就是那个凶宅的地址，同样的这个状况，都让这个社区警卫觉得碰到，而且是不同人碰到的，觉得非常的觉得太诡异了。电信公司查一下，很容易查到发话地点吗？那如果你发话地点是天堂或是地狱的话，那不就查出来了吗？我在想，说不定这是巧合啦。荒废凶宅始终有许多离奇传说，种种难用科学解释的巧合，或许就是破案的征兆。叫起床，一个很清楚的女孩子声音在耳边叫起床，我刚刚就起来了。我起来之后没多久，这个案子的刑事局的那个承办人就打电话跟我说他的这个先生已经承认残忍杀害7小共3条人命。张鹤龄落网后，原本历审以杀人罪判他多次死刑，最终逆转判无期徒刑定谳。因为法官认为他是临时起意，并非蓄意杀人，有教化可能。而共犯苏玉珍则被判刑10年，2015年以假释出狱。这起婚外情衍生的可怕杀人案，上演人性的恶与丑陋。尤其张鹤龄，他这次跟刚刚我们聊过的一样，他又是有教化的可能，逃过死刑。高医师，你之前对于其实死刑的存废争议，其实你自己有自己的看法嘛，对不对？那你觉得这次他逃过死刑，你自己觉得这样是合理的吗？当然，以我们的看法是，应该是要判死刑啦。但是法官的心证有时候法官比较仁慈啦，因为因为这个不成文规定的是讲，我一旦当法官判了一个人的死刑，因为我们同样都是人类，我们没有掌生杀大权呐。因为法官就是这个想法，真的，因为我那是台人，但不得已他判的时候，他们一般判下去以后，大概从那天开始就开始吃素了。吃素哦，你吃素了，有至于吗？伊都不会吃吧，就是感觉讲安尼都有罪过嘛，对吧？是一辈子吃素还是不一定？看哪一个法官不一样。像我就一辈子不吃素的。你是不吃素的？我不放弃，但是我可是你在解剖的时候，会不会觉得有点反胃？我不觉得很奇怪，因为你会觉得这些人就是无可救药啊。你看我顶下有一个，伊讲勒索，讲抬伊路人勒索个抬人，叫伊来看解剖，伊嘛来，伊就跪底下就是我一面解剖说，这个人是不是你杀的？我是啊，是我，就跪了对不？你以为说你有反悔嘛？对，你好干的啊。结果到2审以后，他说不是他杀的，是他的朋友杀的。结果他的朋友说干我屁事，我不底下我那个台翻供哦。是啊，就安尼讲啊。因为伊是要勒毙啊，我们就没有证据采到伊甲勒毙。对吧？你有什么证据去讲你甲勒毙？无看是知影讲他的死亡原因是窒息死亡是没错，但是你唔知影讲是不是伊的？你有什么？你有刚好采到这做无啊？对吧？所以有时候一理灰力就麻烦了。就像我们刚刚讲的故事一样，伊都唔讲，伊讲唔是伊，你话对。好，了解。我们谢谢高医师精彩的分享哦。